成水龙头，大家记得勤洗手。二变成两颗心，我们心连心。三变成小苹果，多吃蔬菜和水果。四变成小窗户，通风不外出。五变成大嘴巴，保持心态乐哈哈。六变成病毒，快把它清除。七变成小口罩，健康防护要戴好。八变成小眼睛，劳逸结合。九变成跑步吧，十变成小蜡烛，照亮千家万户。